今天给小羊做一个食槽，免得浪费粮食。槽体是网购的，然后用铁丝穿起来就可以了。阿珍爱上了阿强，新做的粮槽，在一个有星星的夜晚，飞机冲动飞过，放进去吃点橘子。流星夜，划破那夜空。Nice, nice, 虽然说人生并没有什么意义，但是爱情确实让生活